陈奶奶，知道你是搞专业的，你不得这么欺负人呐！哎，你们不是提倡全民健身吗？那我是个妇女主任呢，那我也不能整天在这打乒乓球玩啊！我就是看你天天没干正事儿，所以啊，我来练你的。物业，搞什么活动呢？呀，哎，小杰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 没听你妈说呀？您是洗衣服来休假，回来的好啊！哎呀，这回回来呀，你多待些日子。我跟你说啊，现在咱们镇子啊，是一天一个样，肯定够你玩一阵子的，知道吗？哎哎哎，哪儿去啊？没打完呢。帮帮帮帮物业，求你了，帮帮物业！哎，你会，你会，你会，来来，预备，开始。 哎，这政委会是没人了是吧？弄个二把刀来糊弄我，我今天把话撂在这儿啊。要是不解决我孙子的婚配问题，今天谁也别想走。是我孙子，那可是人中龙凤，活着栋梁啊，是我们镇上最不可或缺的人才，连他都找不到对象，还要你们这个部门有什么用啊？啊，物业。 奶奶给自己孙子讨媳妇呢，是啊，总来，我都快被他逼疯了。物业，我试试，看能不能解救你。奶奶，打球我是门外汉，但找对象我擅长。 姑娘，你要是巫学华派来的奸细，我可不饶你们。奶奶，人与人之间的信任呢？您觉得我像那种人？行，哼，那你说吧，有什么招？哎呀，这年头啊，已经不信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了。找对象最好的方式是朋友聚会、喝酒、吃饭。嗨，这还要你说啊？我孙子不好这些。那。 相亲网站、社交软件呢？那更不靠谱了。那里边人什么样还不知道呢，就想找我收钱？哦，还不想花钱？奶奶，摇一摇听过吗？嗯。成本低，机会多，简直是为您孙子量身打造的。 这怎么摇啊？我教你。哦。哎，哇，这摇出来就是姑娘。肯定有姑娘，就是您得不辞辛苦的摇、找、聊。哎呀，姑娘你真行啊！虽然肢体不协调，但脑子灵光啊。奶奶。 只要你用心的摇，我保您今年摇到孙媳妇儿。哦，再教教我。看，你找这个页面，往后看，点进去，你听响。哎呦！啊，刷刷，你笑啥？刷刷。